今天是24节气中的立冬节气，随着北方天气日渐寒冷，群群候鸟穿越山海，寻找温暖的越冬居所。新闻频道继续2024候鸟迁徙特别报道。我们在我国候鸟迁飞通道上的重要栖息地和越冬地设置报道点，捕捉候鸟迁徙动态，关注各地如何守护候鸟迁飞通道，展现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生动画卷。首先，我们来到位于吉林西部的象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这里地处东亚、澳大利西亚鸟类迁徙通道上，目前10万余只候鸟在这里补充能量。在这些候鸟中，我们再次发现了白鹤小雪的身影。在之前，我们曾报道过小雪今年9月份在西伯利亚地区繁殖地启程后，从黑龙江省大兴安岭地区呼玛县进入我国，途经内蒙古，带着伴侣来到了吉林境内停歇，为接下来的南迁补充能量。现在，小雪在这里生活得怎么样？它们和候鸟群体为什么会选择在这里停留？总台记者王亚平就在现场，我们来连线他。亚平，来给我们介绍一下你了解到的情况。好的，主持人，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吉林通榆县象海国家级自然保护区，在我们直播点位后方1公里左右的位置，白鹤家族正在觅食。画面当中有一对白鹤总是形影不离，它们一起栖息、玩耍，在一起散步，这般夫唱妇随的景象在鹤群当中凸显出来。根据江西省野生动植物保护中心提供的卫星定位追踪信息，再加上最近几天我们持续的蹲守拍摄，发现这对白鹤当中，左腿佩戴追踪器，右腿佩戴环质的，就是我们的老朋友小雪。我们了解到，10月15号，它从繁殖地西伯利亚迁徙归来，抵达吉林歇脚。吉林和江西两地就开启了密切的联动，通过它佩戴的追踪器来探寻小雪和白鹤群体的迁徙状态。我们将这几天收集到的信息进行了梳理，大家来看这张图。小雪来到象海呢，已经有近1个月的时间了。初期，它与鹤群结伴，在保护区的东南侧进行觅食栖息。而如今，它们再次向东迁移，这2个点位之间的直线距离有20-30公里。而它们的共同特点就是周围抛泽多，农田分布广。白鹤在浅水区吃完它们喜爱吃的这种标草球茎之后，也会到田地里去捡食。秋收之后，农户们散落在田里的玉米粒儿，把它们作为小零食来补充能量。而接下来这张图是我们总结出来小雪最近3天的运动轨迹。在相对固定的区域当中，它最大的活动直径达到了7公里左右。图片当中的这些数字代表着它在这个点位回传信号的次数。这也可以看出来，小雪是比较活跃的。而它经常活动的这些区域当中呢，又没有道路，为我们捕捉它的镜头增添了不小的难度。目前在这里停留的白鹤有2000多只。白鹤生性机警，为了不打扰它们，我们是在远处通过高倍的拍摄器材，在众多只白鹤的大长腿当中去搜索小雪的记号。那么目前从卫星定位信号和画面当中，我们都可以感受到小雪和它的伙伴们在我们这里生活得还不错。这已经是小雪连续2年来到象海进行迁徙停留了。每年迁徙季和它一起来到这里的还有白头鹤、白枕鹤、东方白鹳等10余万只候鸟，它们用翅膀投票，成为了象海驿站里的回头客。为了保护这些珍稀的候鸟和稀有的植物群落，1981年象海自然保护区正式成立。然而，在1998年东北地区特大洪灾之后，象海湿地持续干旱，候鸟的种群数量也在锐减。我们通过卫星视角来看，2019年保护区因为缺水，一些沼泽已经演变成了草甸子，部分地块甚至裸露出了地表。而如今，这里的水域面积正在进一步的扩大当中。近年来，为了修复几乎已经枯竭的象海湿地，吉林通过向湿地当中补水，通过清淤疏浚、生态移民等工程建设，使湿地的面积恢复到了38000公顷。由多方力量共同组建的管护团队也日夜守护在这片美丽的湿地旁。如今在象海，我们又重见水天一色、草木葱茏，还有这群远道而来的朋友们。根据保护区的工作人员对候鸟迁徙规律的监测，目前这里的东方白鹳已经南迁了。刚刚我们在这个抛泽当中挖取了
几块冰块。可以看到这个时间段，现在这个冰层的厚度还有2厘米左右，这也为后期候鸟们觅食设置了一定的障碍。而接下来的2周时间内，如果气温持续的下降，那么小雪和她的家族成员也将开始集群前往我国的江西鄱阳湖进行越冬。我们也祝愿候鸟们的迁徙旅程能够一路顺风。好的，主持人，现场情况就是这样。水天一色，草木葱茏，我们也希望候鸟们在向海湿地能够补充好能量，平安南迁。谢谢。